上路是有搭配認真，你搞到我孤惡夢路燈，猶豫在必須清楚睇真，哪每一次做錯也都可摧毀這生。何其話戀愛相配殘忍，從未是快樂過便不會還他。動作少，簡單偏偏最深，我怎可以做個最優秀路上行人？明明路燈轉眼變成紅燈，假使相反勇敢，怎可還為自殺？路要錯，雙雙怎可以不留下留有氣？要走到誰而未接近？明明路燈轉眼變成紅燈，抬頭前望氣，對面馬路已似他人，絕妙。